现在为大家介绍一款小红花的幼儿小手工。这款书一共有三个难度系数的，每一种一共有2本。每一本书一共有12页。这个纸是已经刻好的，不需要用剪刀的，宝宝玩起来也比较方便和安全。这个用手抵一下就可以了，然后用胶水给它粘起来。